去翘着？把咱睡觉了晚上？有睡觉的话，我不给家里边挣钱吗？不是吗？这鸡毛钱，家里能啥条件了？这能跟你妈说呀？你挣多少钱算是多？家里现在全是猫逼，不知道啊？对，是不是他妈？是不是他妈跟？是不是跟那啥？就我是不是得离家出走的？你带我等一下。那你们这么傻逼个的啥不是？哎呀，今天我心里妈不他妈在状态了，妈来这他妈再演吧，怎么有这妈这帮虎逼他妈配合他妈还得他妈好，他妈给我他妈演他妈演他妈给我演差生个鸡巴毛。